你有沒有過這種感覺？在某個加班回家的夜晚，你隨手抬頭看了一眼天空，那點幾乎快要融進黑暗的小亮光，突然讓你有種說不上來的震撼，好像它和你之間隔着一條看不見的時間隧道。你看到的是現在，可那束光其實是1000年前發出的訊號。你站在台灣這座島嶼上，它在宇宙的另一端，可你們竟然能在此刻撞個滿懷。很多人以為這是浪漫，但物理學家會告訴你，這不僅是浪漫，更是殘酷的物理真相。那點光其實就是一團純粹的能量，它在真空裡跑了1000多年，不休息，不停頓，像是宇宙最忠實的快遞員。它跨越了你想象不到的距離，只為了在這一秒撞進你的視網膜，變成你腦中的一個電訊號。而能量這2個字，我們每天都掛在嘴邊。手機沒電，我們焦慮；早起沒咖啡，我們沒精神；景氣不好，我們說市場缺乏動能。但這些理解都太淺了，簡直辜負了能量這2個字的重量。真正的能量比我們想的更狂野、更深邃，它是主宰萬物的唯一貨幣。從你手裡握着的智慧型手機，到台積電晶圓廠裡每一道極紫光刻的製程，再到此刻你能坐在這裡思考，全部都是能量的傑作。這裡是意識覺醒，記得按讚、訂閱並打開小鈴鐺，這樣您就不會錯過我們的新影片。今天我不給你講枯燥的課本，我要帶你穿過物理學的迷霧，去看清能量那張令人戰栗的真面目。我們要聊的是你聽得懂，而且聽完會頭皮發麻的真相，特別是最後一個真相，它甚至會顛覆你對存在這2個字的理解。準備好了嗎？我們從最貼近你生活的地方開始說起。你知道嗎？人類研究能量，其實就是在研究我們自己是怎麼一路活到現在的。為什麼我們能從茹毛飲血的洞穴走到今天台北信義區的燈火輝煌？為什麼台灣能在這個缺乏天然資源的小島上建立起世界級的科技防線？這一切背後都有一個共同的關鍵，就是誰掌握了更高級的能量，誰就擁有了定義未來的權利。我們的祖先第一次掌握能量，是學會了生火。你想想看，在那以前，人類的夜晚是絕對黑暗的，只能祈禱野獸別靠太近。而火讓人類第一次不用看老天爺的臉色吃飯，它讓黑夜亮了起來，讓生肉變成了熟食，讓寒冷成了可控的東西。那是人類第一次從被動挨打變成了主動出擊。那一刻，我們跟地球上其他物種徹底分道揚鑣，命運走向了完全不同的維度。後來，人類發現了煤炭，把它燒成蒸汽，用蒸汽去推动巨大的机器。那时候的人看到火車頭絕對是嚇傻了，因為機器竟然能自己動。以前10個壯漢才能撐起的產量，現在一台吃煤的怪物就能搞定。你可以說那是工業革命，但我更願意稱它為能量變現的革命。它讓人類的力量從脆弱的肌肉變成了鋼鐵、機械，生產力跳躍式提升，世界第一次真正開始了大規模的流動。緊接着，石油接棒了，飛機飛上了天，汽車塞滿了路，城市變成了不夜城。再後來，我們學會了駕馭電子，這才有了你現在的數位生活。在這個過程中，台灣的角色非常特別，也非常關鍵。我們這塊土地本身沒有石油，沒有太多礦產，甚至98%的能源都靠進口。按理說，我們在能量戰爭中是極其脆弱的，但我們做對了一件事，我們學會了用最高效率的方式去轉化和重組能量。你看，我們的半導體產業本質上就是把大量的電能通過極高精度的工藝壓縮進一塊小小的晶片裡。這是一場關於能量密度的極致表演。我們在指甲蓋大小的地方刻上幾百億個電晶體，控制電子的每一次跳動。這就是為什麼全世界都不能沒有台灣，因為我們掌握了將能量轉化為運算力的最高級工藝。但是無論科技怎麼進步，無論晶片製程到了幾奈米，我們都無法逃脫能量的底層邏輯。那麼問題來了，我們用了這麼久的能量，能量到底是什麼東西？它為什麼能讓文明一次次升級？它的真面目到底長什麼樣？如果你去問100年前的物理學家，他可能會跟你講一串讓你想睡覺的公式。但今天我要告訴你的是那個讓他們吵得臉紅脖子粗的故事。你可能想不到，為了搞懂能量是什麼，人類最聰明的腦袋吵了1000多年。
甚至連動量和動能這2個現在高中生都知道的概念，他們都爭論了快1個世紀。你想象一下，一群戴着假髮的歐洲學者，每天為了到底是質量乘以速度還是乘以速度的平方吵架，聽起來很無聊，对不对？感覺像是在鑽牛角尖。但很抱歉，他們吵的內容就是你現在能不能開車，能不能開冷氣，能不能用 WiFi 的關鍵。動量是什麼？簡單說，就是這東西有多難停下來。一台緩慢移動的砂石車，絕對比一台飛馳的腳踏車還難停，因為它的動量大。那動能是什麼？就是這東西撞上去能幹多少活。你把一顆球用力甩出去，動能越大，它砸出的坑就越深，破壞力就越強。這2個概念在今天看來清清楚楚，涇渭分明。但你要知道，那是幾百年前，沒有精密儀器，沒有超級電腦，全靠腦袋硬算的時代。他們硬是用思想實驗把能量的基本框架給拼圖拼了出来。後來物理学家終於把這些碎片拼成了一句簡單到離譜的話。這句話只有幾個字，卻解釋了宇宙萬物的運作，那就是能量就是做工的本事。聽起來很普通，對不對？感覺像是一句廢話，但就是這一句把人類所有的科技文明都串聯了起來。你能踩剎車停住車，是因為动能轉化成了熱能；你能開冷氣降溫，是因為電能搬運了熱能；你能點亮燈泡，是因為電能轉化成了光能。所有的這一切全部都是一種本事換成另一種本事，就像貨幣兌換一樣，美金換台幣，台幣換日元，只是有的匯率比較難算而已。而這中間有一條鐵律是你一定聽過的，那就是能量守恆定律。能量從來不會憑空多出來，也不會憑空少掉，它只是在變魔術，換個馬甲繼續存在。但重點來了，你以為能量守恆是宇宙的絕對真理嗎？很不好意思，在宇宙的大尺度上，這條鐵律竟然會破功。這是後面我會講到的讓你三觀碎裂的部分。在講宇宙的大 bug 之前，我們得先看清能量的底牌。雖然能量的形式千變萬化，光能、熱能、電能、核能、化學能聽起來眼花繚亂，但物理學家把它們一層層剝開後，發現底層的邏輯驚人的一致。所有的能量最後都能拆解回2個核心：動能和勢能。光子在跑，那是動能；電池裡的電是化學分子之間的勢能。一杯熱水為什麼燙手？那是水分子的微粒在瘋狂亂動的動能。核電廠裡爆發的力量是夸克之間被鎖住的強大勢能。這個世界看起來複雜無比，背後其實就這2樣東西在玩蹺蹺板。這是物理學最性感的地方，複雜到了極致，竟然回歸了簡單。你的生命本質上就是一連串複雜的能量交換。你吃下去的便當，那是化學能儲存在食物的分子鍵裡，你的胃把它消化了，變成了葡萄糖，輸送到你的肌肉和大腦。你思考時，腦神經在放電，那是化學能變成了電能。你運動時，肌肉收縮，那是化學能變成了動能和熱能。換句話說，你就是一台精密的能量轉換機。但在這個轉換過程中，有一個讓人絕望的詛咒，是誰都逃不掉的。這個詛咒叫做熵增，也就是我們常說的熱力學第2定律。你可以把它理解為宇宙的稅收。你在做任何能量轉換的時候，宇宙都要抽稅，而且這稅率極高，還沒辦法逃稅。舉個最簡單的例子，你把一杯熱水放在桌上，它一定會變涼，熱量散到了空氣裡，變得混亂、分散，無法收集。你想把這些散開的熱量重新收集回来，讓水變熱，不是不可能，但你需要消耗更多的能量。這就好比覆水難收，破鏡難圓。所有的機器都有發熱的問題，那是能量在以废熱的形式逃逸。汽車引擎只有30%左右的能量用來推車，剩下的都變成了廢热。即便是最先进的電動車，也逃不過電阻產生的熱損耗。這告訴我們一個殘酷的真相：能量雖然守恆，但好用的能量卻在不斷減少。整個宇宙都在不可避免地走向混亂和無序。這種趨勢如果一直持續下去，宇宙的最終結局會是什麼？答案會讓人背脊發涼。熱寂，就是宇宙裡所有的能量都變成了沒辦法使用的混亂熱能，沒有恆星發光，沒有溫差流動，沒有生命呼吸，
一切歸於死寂的平衡。當然，你不用擔心這會在明天發生，這需要幾千億年的時間，但這足以讓我們感嘆，我們生活在宇宙能量最繁華的時代是多麼的幸運。我們還能看到星星，還能感受到太陽的溫度，還能利用石油和油礦，這是宇宙留給我們的黃金窗口期。講完了熱寂，我們來講點更燒腦的。你以為能量是連續不斷的嗎？像水流一樣綿延不絕？錯，在微觀世界裡，能量其實是一份一份的，就像你上樓梯只能踩在台階上，不能懸在半空中。這就是量子力學的核心，能量量子化。100年前，為了解釋為什麼熱物體發出的光不符合理論，普朗克硬着頭皮提出了這個假設。他當時自己都不信，覺得這只是個數學遊戲。結果愛因斯坦當真了，他說光不僅是波，還是一顆顆的光子。這直接顛覆了物理學的大廈，但也開啟了潘多拉的魔盒。正是因為能量是量子的，是跳躍的，我們才有了半導體，才有了晶片，才有了今天的科技生活。如果沒有量子力学，你的手機就是一塊廢鐵，台灣的硅盾也就不復存在。緊接着，愛因斯坦又丟出了一顆原子彈級別的公式 E 等於 mc 的平方。這個公式大家都會背，但真正懂它意思的人不多。他說的是質量就是锁住的能量，能量就是釋放的質量。物質和能量根本就是同一種東西的兩種狀態，就像冰和水一樣。這太瘋狂了，一塊小小的石頭裡竟然鎖着足以摧毀城市的能量。只要你有辦法把這把鎖打開，能量就會噴湧而出。核能發電就是我們在嘗試打開這把鎖，雖然只打開了一點點縫隙，釋放出的能量就足夠點亮整個台灣。這也解釋了為什麼恆星能燃燒幾十億年。太陽不是在燒煤炭，它是在把自身的質量瘋狂地轉化成能量，然後灑向宇宙。每1秒鐘，太陽都會損失400萬噸的質量，變成光和熱，而我們地球只是幸運地接住了其中微不足道的一點點，就這一點點，孕育了地球上所有的生命。現在我們要進入最震撼的部分了。剛才我們說能量守恆是鐵律，但在宇宙的大尺度上，這條法律失效了。這是怎麼回事？1929年，哈勃發現宇宙正在膨脹，所有的星系都在離我們遠去，就像一個正在發酵的麵包，上面的葡萄乾彼此越跑越遠。問題來了，光在宇宙中跑的時候，宇宙空間本身拉長了，光的波长被拉長，意味着它的頻率变低，能量变小了。原本是藍光，跑着跑着变成了紅光，能量就這樣憑空消失了。這些消失的能量去哪了？按照教科書的邏輯，這完全說不通。物理學家當時的心情就像你查銀行賬戶，發現錢少了一半，但銀行說系統沒問題。後來一位偉大的女數學家諾特給出了答案，她說能量守恆的前提是時間對稱，也就是今天做實驗的結果和明天做實驗的結果是一樣的。但在膨脹的宇宙裡，時間本身是不对称的。昨天的宇宙和今天的宇宙不一樣，空间变大了，时间标度变了。所以在宇宙這個層面上，能量守恆定律根本不需要遵守。宇宙可以光明正大的作弊，讓能量消失，或者讓能量產生。這就是暗能量的來源。宇宙越膨脹，暗能量就越多，它反過來又推着宇宙加速膨脹。這簡直就是一個無限增值的怪圈，完全打破了我們對節省的認知。宇宙不是精打細算的家庭主婦，它是一個瘋狂的揮霍者。好了，深呼吸，我們終於要面對那個最讓人心跳停止的問題了。既然能量這麼玄，那整個宇宙的總能量到底是多少？是無限大嗎？是一個天文數字嗎？頂尖的物理學家，包括霍金在內，給出的答案讓人下巴掉在地上。宇宙的總能量很可能等於0，真的就是0 zero， 沒有。你可能會覺得我在胡說八道，這滿天的星星，爆發的超新星，黑洞的吸積盤，這些巨大的能量怎麼可能是0？這就涉及到了宇宙的資產負債表。宇宙裡有2種能量，一種是我們熟悉的物質能量，也就是正能量，比如星球、光、你、我；另一種是引力势能，它是負能量，引力把東西往一起拉，這種拉力本身就是一種負向的欠債。
物理學家的計算顯示，宇宙中所有物質的正能量剛好抵消了所有引力產生的負能量，正負相加，結果是0。這聽起來很荒謬，但如果你懂財務，你就明白了。一個身價100億的富豪，可能同時也背負着100億的貸款，他的淨資產其實是0。宇宙就是這樣一個空手套白狼的高手，他不需要從外面借能量來創造世界，因為他只要把虛無撕開，分成正負2半就可以了。這也被稱為終極免費午餐理論。宇宙可能就是一次量子的真空漲落，在虛空中突然冒出了一对正負能量，本來應該瞬間湮滅消失，但這一次它沒來得及消失，直接發生暴脹，像吹氣球一樣瞬間變大。正能量變成了星辰大海，負能量變成了引力場，宇宙就這樣從無生出了有。這解釋了為什麼宇宙可以無中生有，卻又不違反任何物理定律，因為它本質上還是那個0。講到這裡，你再回頭看一眼窗外的燈火，看看你手邊的咖啡，你會突然意識到，我們居然活在一個從虛無中長出來的世界，而我們現在每一次使用能量、轉化能量，都是在參與宇宙這個宏大的敘事。你剛剛接收到的星光，是1000多年前某顆恆星核心的動能，它穿越時間與空間來到你眼前。你此刻腦海裡跳出的想法，是化學能變成了電訊號。台灣這座島嶼上的每一次脈動，每一班捷運的起步，每一片晶片的運算，都是在調度宇宙的能量。我們能在這裡生活得這麼便利，擁有這麼高密度的文明，其實是因為我們正站在宇宙能量最好用的階段。熱季還沒來，恆星正年輕，我們能用的能量非常集中，這不是理所當然的，這是宇宙給我們的現實禮物。你每天開燈、滑手機，你以為你只是按了一個開關，但那背後是幾百年人類智慧的結晶，是我們在拼命理解能量怎麼來、怎麼守、怎麼變。我們從鑽木取火到核能發電，靠的是不斷突破能量的等級；我們從蒸汽機到半導體，靠的是讓能量的效率達到極致。所以，當你下次覺得疲憊、覺得生活沒有動力的時候，請記得，你的身體裡流動着和恆星一樣的能量。你是由星辰死後的碎片組成的，你是宇宙能量演化了幾百億年後最複雜的傑作。能量不會消失，它只是換了個樣子。也許在很久很久以後，你我都會回歸宇宙的能量海，再次變成光，變成熱，變成下一顆恆星的燃料。但在此刻，在這個名為台灣的地方，我們以生命的形式存在，這就是最大的奇蹟。我們不是宇宙的旁觀者，我們就是宇宙能量本身，正在去體驗、去思考、去創造，這就是能量最動人的真相。它讓宇宙開始，讓文明運轉，也讓你我在此時此刻真實的存在。感謝你花時間聽我講完這個關於宇宙和你的故事。我是這頻道的說書人，記得把這份能量分享出去。我們下支影片見。